今天明哥来个油面包啊，红烧的五花肉。我看人家吃老香了，我不知道明哥能不能吃进去啊？我先尝一口。啊，还可以啊，没咱想象那么拿人。啊，太油了，全是黑油，但吃起来没有那么上头。大黑油，大蒜和辣白都解腻啊。明哥头一次吃这种的大油面包，太爽了。哎呀，改成手抓饭了。过瘾，给明哥来个小红心啊！谢谢大伙儿。